歡迎收看《北境不靜音》，我是北境。面對真相和良知，我選擇不靜音，希望你們也和我一樣。那大家看到了，我今天身後的背景板有4張合影啊，都是同樣的2個人物啊，習近平和這位哈希娜。哈希娜是誰呢？是孟加拉國的前任总理。我們知道，去年2024年，孟加拉國发生了人民的起義啊，把當時的政府給推翻了。在那個過程中啊，這位哈希娜下令軍隊用武力去鎮壓，導致了目前說法不一樣啊，從800到1400人不等的一個傷亡。那麼他緊接着就流亡了啊，辭職並且流亡到印度去了。最近這2天，那麼這個孟加拉國的国度政府啊，那麼他們的法庭對他進行了審判，最終的判決是判他死刑。罪名是什麼呢？反人類罪。什麼是反人類罪呢？就是你对平民去进行了大量的傷害。那麼這個傷害的手段當然有很多種，比如這個哈希娜，他命令這些軍人用致命的武力去对这個平民去屠殺、鎮壓，那這就是犯了反人類罪。那麼他的這位老朋友習近平，我不知道他聽到這個消息之後是什麼心情，是一點都不擔心，覺得自己大權在握，軍隊在手，槍在手，所以不怕，還是說有那麼一點擔心，有朝一日他也有可能步其後塵，落得一個被判死刑的下場呢？我們今天這期節目就想分析一下，如果真有那一天，中國人推翻了共產黨，那要對習近平，不管他去流亡到哪裡還是怎麼樣，但是在法庭上經過正規的程序正義的審判，最終定他的這個罪因為中国是沒有廢除死刑的，那你即便不是中華人民共和國了變成一個新的国度政府或者一個新的政府，如果當時還是沒有廢除死刑的話，那麼還是可以对習近平判處死刑的，只要他这個罪跟在中國那套法律體系跟死刑是劃等號就可以。我個人是反對死刑的，但我們今天想分析，我覺得有4種可能性，習近平會被判死刑4種正好4個框。哪4種可能性呢？分別對應着3項不同的罪我們一點點說。首先，和這個哈希娜一樣的反人類罪。習近平在什麼情況下有可能犯反人類罪？2種情況第一種情況就是之前的新冠疫情期間，包括後来中国突然間放開這個嚴厲的一個疫情管控，導致當時局面失控，有大批量的中國人在那個過程中由於政府的這種不負責任而失去生命。那在這個疫情最開始的時候，有一種傳言說是習近平下令放出的這個病毒，當然這是一個陰謀論我們不知道，但假設這個是真的，如果新冠這個病毒真的是習近平下令放出來的，不管出於什麼目的，那這就是犯了反人類罪，因為造成了不只是中国，全世界大量的平民的傷亡。這是一種可能，如果這個事情坐實，那麼他必然是犯了反人類罪。如果在中國的那個還沒有廢除死刑的這個環境裡，那他必然是死刑。那麼第2種可能，他也有可能剛才這個疫情沒說完就是後來又放鬆管控的那個節點，如果在那個節點由他授意故意放出了一個變種的更強大的疫苗，那他一樣犯了反人類罪也就是說，在疫情的这個事情上有2個時間點他都有可能犯这個反人類罪。
好，接着說啊，第二种可能他会犯反人類罪的是，后面中国如果发生像8964这樣的事情啊，人民上街了，游行了，要推翻这個政府了，然後他又像鄧小平那樣下令軍隊血腥的鎮壓，啊，用致命的武力去導致大量平民的傷亡，就跟孟加拉去年發生的事情一樣。那這個事情就非常好理解了。習近平如果那麼做的話，他的所作所為就跟哈希納是一樣的，所以同樣的反人類罪，同樣的死刑。好，說了兩種可能了啊。好，我們現在來說第三種可能，習近平有可能會被判死刑的，那就是他犯了另一個罪，叫種族滅絕罪。種族滅絕罪說的特別通俗，什麼叫種族滅絕？大家不要總是覺得二戰的時候對猶太人啊建那些集中營，然後去一批一批的趕進毒氣室去殺害，那才叫種族滅絕。不是，那只是一种極端的表現形式。種族滅絕說的最通俗易懂，就是你有意圖，你試圖讓一個群體消失。這個群體有可能是有某種信仰的群體，有可能是他們自己獨特的語言、文字、文化、習俗的或者穿着的這麼一個群體。那你有意圖想把他們的這一切都消滅掉，讓這個群體變成和你的價值觀、你認知的你的主體群體一樣的群體，那你這就是在做種族滅絕。那這個事兒他有沒有做呢？太多了，在中國太多了，無論是對維吾爾人、對哈薩克人、對回人、对藏人、对蒙古人，太多了，數不勝數的這樣的事情。所以這些事情、這些證據搜集在一起，同樣包括我們之前講的新疆在教育營的這些事情，一旦全部坐實，判他是種族滅絕罪，綽綽有餘。在一個還有死刑的地方，種族滅絕罪同樣死刑，這是第三種可能。那麼還有第四種可能，習近平也有可能會被判死刑，那就涉及第三個罪，叫戰爭罪。如果他發動對台灣的侵略戰爭，那戰爭我們都知道一定會死人，那他是逃不了的。一旦發動，它就是戰爭罪。這跟普京是一樣的，你無論如何洗不白的，一定要審判他的話，就是戰爭罪，死刑。所以習近平的未來涉及最重的三大罪：反人類罪、種族滅絕罪、戰爭罪。那當然了，第一個反人類罪，它有兩種可能釋放新冠病毒以及武力鎮壓中國人的這種起義遊行要推翻自己的政府，這是正當的權益。所以三個罪，四種可能，習近平都有可能會被判死刑，就像哈希納一樣。那祝他未來一切順利。我們今天就聊到這裡，感謝收看、訂閱、分享。